羊排，太肥了。嗯，把这料给我。嗯，太香了，羊排最嫩的。拿铁盘到盘里，那个阿月，哎，你们吃羊排最爱吃肥的吗？对，这正好就是肥的最嫩的最好吃最香。嗯，但是肥最小。他这羊排我提是不是太瘦了？羊排我提太瘦了。留个关注，感谢。